孩子食积经常咳嗽，家中呢常备这个药。孩子食积咳嗽，咳痰呢较多，鼻塞呀、流黄涕呀、手脚心热呀、大便偏干呀，或者酸臭啊、舌苔黄厚、口臭等等。对于这类孩子呢，我们家长可以备用一些小儿消积止咳口服液呀，它是呢治疗小儿食积咳嗽非常经典的药，成分呢有炒山楂呀、枇杷叶呀、莱菔子啊、桔梗啊、连翘啊等药食材，既可以化痰，又可以消食助消化。对于孩子食积咳嗽呢，还是有比较好的作用。但是我们家长呢也要明白，日常护理很重要。平时像这个辛辣的、油腻的、甜的呀、凉的呀，要少给孩子吃。饮食呢稍微清淡一点，不要给孩子暴饮暴食。晚上的时候呢少吃点，特别是少吃点肉，能吃个7分8分饱就可以了，这点呢特别重要。